今晚被肖战的演讲彻底折服了，本以为肖战演技不错，没想到从今晚的演讲中，更多体现的是他的主持能力。肖战文学功底很强，写的每一句话都是那么振奋人心。肖战在节目最后的演讲过程中，展现了口齿清晰、表达逻辑能力很强的功底，在面对重大场合中丝毫不怯场、铿锵有力的语言。 彻底折服了在场的观众主持时的台词和气场都这么强，原以为并非科班出身的肖战，在娱乐圈中与那些专业表演院校毕业的演员相比，可能在台词以及形体方面稍微有点差。没想到肖战不仅演技很好，而且更多发挥了自己作为美术生的优势，在穿搭以及海报宣传等审美方面体现了自身的优势，能在大的场合表现出自己的主持能力。 一定来自于每日每夜的训练。众所周知，肖战在大学期间就好好练习自己的普通话能力，在签约培训期间也不敢有丝毫松懈。出道后更是勤勤恳恳奔波于各个剧组，提炼自己的演技以及台词功底。我们都知道，肖战自2018年《陈情令》爆火时，虽然才踏入娱乐圈几年，但与那些很早就演电视剧的演员相比，肖战的成名之路还是也许较晚的。 正是由于肖战多年的沉淀与努力，在平时的训练中，每一场戏都成为了肖战之后成名的闪光点。